咳嗽的处理哈，这也是内科的问题咯。咳嗽啊，我们第一个想到要用药，对不对？哈，事实上外治法在第一时间，如果你可以马上用外治法，很多的咳嗽啊就缓解了哈。因为我教了很多人，有个老太太跟我讲，她晚上咳嗽，咳半夜了，又不好意思麻烦人家，而且半夜你要去医院，那只能挂急诊，怎么办？咳，又没有药，又没有别的方法，这时候想到了我们的外治法，自己按，咳就慢慢缓解，睡着早上起来也就好了。所以刚咳嗽，尤其是注意刚咳嗽，前5分钟你还没咳嗽，现在开始咳嗽的时候，赶快做一下外治法，你的咳嗽啊，也许就在一开始就结束。